请一下这平安礼拜就要开始，咱做伙备办新的敬拜，提醒大家将手机关机，也是调做震动甲飞行模式，多谢。列位主内所敬听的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平安。感谢主，互咱伫伊定定的日子，互咱大家三甲倒来伫圣殿，伫主的宝座前，做伙来三甲敬拜俄罗伊。这是何等的福分，何等的福气！咱也感谢主赏赐，互咱有遮好的礼拜堂。虽然即摆伫整修的中间，总是咱看卖吼，一定咱冷气的主机其实伫即礼拜一定安搭好势。刷落来，咱就要来看遮的管线，遮的迄个电气的线路，所以咱相信伫无偌久的时间的未来，咱就会当来享受冷气。咱的生命也亲像是安尼，有时阵咱伫咱的生命内底会去拄着挑战，会拄着艰苦的时阵，迄毋是上帝咧处罚咱，是上帝咧拯救咱的生命，互咱伫不得时的时阵，来经历着上帝的同在。当咱也存着愿望的时阵，行伫上帝的福音的内面的时阵，当上帝的时间若到，咱就要来领受上帝的祝福、上帝的恩典。所以咱用着一个期待的心来期待伫咱教会内底冷气整个系统的整修内底来完成的迄日，咱就会当有一个伫遐热的天气的内底，有一个真好的环境。来敬拜，来学乐咱的上帝，这是上帝所为着咱备办的。咱也用咱的仆仔声，献上咱的感谢，予咱的上帝。上时也用咱的仆仔声来鼓励咱负责的同工啦吼，不管是中职同工，大家伫这整个工程的过程的内底，大家付出真多的心力伫这个中间。这个时阵要邀请咱兄弟姊妹，咱大家起立。咱安静咱的心来准备咱今仔日的敬拜。咱展开咱的双手，将咱家己全然交托伫主的中间，互圣神入伫咱的心的内面。哈利路亚！咱做伙来讲，圣神，我欢迎你。我欢迎你，圣神，我邀请你，圣神，我邀请你，圣神，我靠无你，圣神，我靠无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这身体要上帝主，阮感谢你，你所为阮备办的一切，拢毋是出自白白的，拢是出自白白的恩典，毋是因为阮做啲啥物，乃是主你听阮。拄啊！伫这个时阵，你就许了圣神伫阮的中间，为着阮每一个人心中的中间，成做阮的帮赞，成做阮的快乐，也成做阮的平安，阮的喜乐。相时，阮伫网络直播放送的顶面的每一个兄弟姊妹，也求主将安尼恩典祝福分赐予阮每一个人。哈利路亚，阿门。这个时阵，咱搁要一遍用主所教示咱的祈祷文，咱做伙来祈祷。请，愿伫天灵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里亲像伫天里。愿的日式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地去，就救阮脱离迄个歹嘢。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咱将咱的一切敬拜而乐归伫咱的上帝，咱做伙来用低调的心来敬拜伊。哈利路亚。
海波浪，我袂为你论。风也抓我，我袂为马路。敬拜而乐，互咱的上帝，因为伊是搁真可我的上帝，伊是信实的，伊是可靠的，伊是咱一生的倚靠。哈利路亚！咱要就将咱的性命全然献给咱的主，谦卑伫伊的面前，愿咱成做伊谦卑的器皿。哈利路亚！咱继续用这条诗歌。要来表明咱的信仰，也搁较多，互圣神入来伫咱的心中，确实将咱的性命献给咱的主。献上生命，予最爱的耶稣，完全顺服，完全降服。你恩典，予我为通好在你，你的拣选，不免怀疑。献上生命，予最爱的耶稣，完全顺服，完全。世界军队里，愿你的荣耀，尽我一生团归。我的心永远伫你，你为我生命奉献。耶稣，我爱你，你落在军队里。先来军队，献上生命，予最爱的耶稣，完全顺服，完全降服。有你恩典，予我会通好在你，你的拣选。生命献予你，为伫世界军队。
的兄弟姊妹，咱愿意欢喜来跟对咱的主耶稣基督吗？阿门。因为伊为着咱的罪过，白白受钉在十字架顶受死，总是伊伫第3日了后搁活，但搁活的快乐，就甲咱每一个人三甲地地，这是何等的福音！咱也着将咱的一生，将安的福音广传互阮，互咱每一个人身躯边的每一个人，特别是咱厝邻的人。在这个时阵，咱也要来做伙来祈祷，特别为着咱教会幸福小组传福音的时间来祈祷。在今年都开始，咱用启发的课程继续来传福音。求主帮助咱，互咱伫新的课程的内底，互咱的铁三角同工，互咱每一个参与伫这传福音的中间的同工，每一个人拢充满着主的平安、喜乐、智慧甲快乐。因为咱无惊吓，咱传福音，咱无至高见效，咱独独要用咱的性命来见证咱的主。咱做伙举起咱的正手，咱喊3声主啊主啊主啊了后，咱就开嘴，做伙为着咱传福音的时间，做伙来祈祷。1、2、3，主啊主啊主啊，哈利路亚！要上帝主，阮感谢你，因为主你何等的福分，赏赐伫阮永光教会中间。伫过去，你赏赐阮遮丰富的信仰的资产，互阮通有享受伫主你的同在的内面。主啊，恳求主你坚固阮每一个人的信心，也互阮将安尼主你所赏赐阮的福分，安尼恩典会当分赐，互阮身躯边每一个人，互阮厝邻阮相爱的人。互因拢通来调记主你，甲阮做伙诚做属天的囝儿。主啊，求主你赐福伫阮传福音的时间，伫阮幸福小组的内面，坚固阮每一个铁三角同工，坚固阮的牧者，坚固阮的中级每一个人参与伫服侍的内面，拢有主你的平安、喜乐、快乐甲智慧，甲阮每一个人三甲地地。阮虽然行过旷野沙漠，总是主你为着阮开工。这是主你所赏赐的，是主你所应允的。阮每一个人也要伫这中间，搁较有遐丰盛的领受。特别恳求主你柔软伫阮每一个拜师的心中，互因每一个人拢来到伫主你的宝座前来叩拜敬拜你。这是阮所仰望的，是阮所恳求的。求主你看顾，求主你保守。哈利路亚！愿安尼祈祷，感谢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阿门。是
哈利路亚！咱搁一遍将咱的呼声，为咱的敬拜而乐，甲咱专心专心，互咱的主耶稣基督，因为咱愿意欢喜来跟对伊。阿门吗？阿门。阿门！感谢主，兄弟姊妹，请坐。是咱要来攻读上帝话语，记载伫新约提摩太后书第1章第5节到第8节，以及11节到12节。咱齐声来攻读，请。我为记得你有纯真的信心，这个信心，你的外妈罗伊甲你的老母幼年纪先有，我相信现在你嘛有，因为安尼，我提醒你。我甲你按手的时，上帝予你的文书，就予伊亲像火，搁倒起来。因为上帝予咱的，毋是惊吓的心灵，是快乐、仁爱、自制的心灵。所以为着咱的主做见证，毋通感觉见笑，嘛毋通因为我为着主做求欢来感觉见笑。就照上帝所赐的快乐，为着福音，甲我做伙受苦。为着这个福音，上帝任命我做传道者、使徒甲教师，所以我才得受苦。总是我无感觉见笑，因为我把我所信的上帝，嘛深信伊会保守伊所交托我的，直到迄个日。以上。愿上帝话语将做咱随时的帮助甲力量。这个时阵，咱要邀请本堂的周阿伦传道，伊要讲的题目是“无惊吓，靠着福音的大能做见证”。传道，请。讲一下，嗨，讲声音，好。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是周阿伦团的讲道。好，所以今仔原本是安排周牧师要来讲道，但是阮牧者的团队，歹势哦，牧者的团队阮讨论过了，感觉讲阮还是一步一步来好啊，所以互周牧师较侪休困。所以今仔日咧，咱就有一位先在甲周牧师小可成。但是较少年一点点的周团队来陪伴大家，嘛多谢兄弟姊妹即几礼拜的祈祷、代祷甲关怀。周牧师伊手术了，伊恢复非常的紧，非常的顺利，嘛足紧就可会当上台来讲道。即摆是咱教会幸福启发的季节，所以即礼拜咱的启发影片的主题是啥物呢？大家人讲会记住。咱启发影片的主题是耶稣是几岁？耶稣是谁？对。所以咱的教会其实非常特别，咱是一个伫传福音的教会，每一礼拜有遐尔啊侪幸福小组在进行，足侪兄弟姊妹应用因的时间，用因的精神去邀请、去陪伴人，甚至开足侪钱来买这食物甲礼物，就是想要感动。互遮个新朋友会当留落来，这是非常宝贵的代志。所以咱鼓励咱边仔的人甲讲，你是传福音的勇士，来，请。阿门，阿门。因为咱真正有在传福音，所以咱就必须爱面对一个问题，就是伫传福音的过程中，咱有可能有当时会感觉忝。会感觉失志，甚至有时阵，这热情若亲像火要化去啊共款。有可能你捌做热情的邀请过人，去一摆去有人拒绝。嘛有可能你伫小组内面投入足侪心思，但是即个投资报酬率算小可低，所以你投资伫股票，佫等到趁较侪钱。这拢是做真实的感受。虽然今日特别做伙来学习，咱已经在传福音啊，但是咱要安怎保持火热的心，互咱的热情毋通冷去。
所以伫咱今仔读的经文内面，保罗伊写批互提摩太，提醒伊讲，上帝赐互咱的，毋是惊吓的心灵。保罗是咧写批互一个已经得服侍的人来讲，来讲话。所以这段经文会通帮助咱伫服侍的道路中，重新对准伫上帝的心意。所以咱已经开始传啊，咱嘛愿意献上咱的时间，但是伫传福音的过程中，有当时啊，就是会感觉较无来一丝丝啊。所以我即摆想要邀请大家，咱就用一分钟的时间，咱甲边仔的人来分享好啊。伫即2礼拜的幸福启发中，有拄着啥物困难？好，来，咱用1分钟的时间来，咱边仔的人，咱做伙来分享。来，请。不用害羞，来，看边仔的人来分享。即1-2礼拜的幸福启发中，有拄着啥物款的困难？还是你伫传福音的过程中，捌拄过啥物款的困难？来，阁有30秒。好，来，咱时间到，好。咱即摆甲边仔的人鼓励讲，多谢你的分享，来。搁甲伊鼓励讲，上帝今仔话语会互咱开力，来。上帝话语今仔日会互咱有开力，好。所以有时阵咱传福音无一定拢足顺利的，在小小、在细细的失败，却互咱的热情慢慢花去。但是咱拄着困难，并毋是代表咱无信心。是咧提醒咱需要转去到上帝即个赏赐内面。所以保罗讲，上帝互咱的是快乐、仁爱、甲自制，这3项就是互咱坚持落去的根基。快乐就是互咱伫还未看到效果的时，咱犹原坚持落去。仁爱就是咱袂因为对方无甲咱回应。咱就无去关心伊啊，咱就无要插伊啊。甲伊讲，煞桥我去天堂，你去其他所在，咱袂安尼讲。好，咱颠倒是用耶稣的疼来疼因。自制就是有当时啊，咱的情绪熊要压起来，但是咱保持温柔，还是有当时啊，咱可能足急的，想要用咱捌的所有的圣经知识，但亲像瀑布共款，拼在新朋友的身上。互伊伫10分钟内，就对旧约甲新约拢读过透透，但是咱却忍耐落来，互圣神来对伊讲话。所以煞只保罗嘛提醒，为着咱的主做见证，毋通感觉见笑。有时阵咱真正伤在意别人的眼光啊，但是罗马书讲，我无看福音做见笑，因为即个福音是上帝的大能力。大能力的意思就是，有快乐、上帝专能的工，佮有新约的意思。所以咱即马在传的福音，就是上帝的快乐、上帝的工，甲上帝的新约。阿门吗？无毋对，咱在幸福启发的时，上帝已经在做工啊。伊的大能力在摇动每一个新朋友的心，嘛带来新约的转变。所以咱上需要的，就是过一摆领受对上帝来的快乐、仁爱甲自制，互咱会通伫传福音的路中继续行落去。所以咱鼓励边仔的人甲讲，咱免惊吓，咱有上帝的快乐来，咱免惊吓，咱有上帝的快乐。
保罗讲，上帝互你的温顺，就互伊亲像火，搁倒起来。这就提醒咱讲，其实咱内面原本就已经有火啊。咱即马只要下风，互火变了更较旺，就像中秋节咱咧烘肉共款，迄火要火起来，火就愈来愈旺。所以保罗讲的这段经文内面，伊嘛提到温顺。温顺其实伫英语啊，搁有伫希腊原文内面的意思就是礼物，意思就是讲咱已经有足侪的温顺，足侪的礼物，其中包括生命内面咱真正经历上帝的故事，就是咱的见证。咱可能会想讲，咱传福音需要真侪的知识，我会当回答任何的问题。但是保罗讲，我无看福音做见效，因为我捌我所信的上帝。伊并毋是讲我无看福音做见效，因为我腹内有目水，搁一喙挂上字。就是我读足侪册，搁做够讲话。保罗毋是安尼讲，伊无感觉见效，是因为伊捌即位上帝，伊甲上帝亲像好朋友共款。所以这就互咱的重点，对我要有偌济的知识，变成做我敢有真正认捌即位上帝。当咱伫幸福启发中面对新朋友的时，咱做自然想要甲代志解说互清楚，但是上帝呼召咱的，毋是成做一个会通讲赢别人的人，是成做一个愿意陪伴的人。因为真侪人其实毋是伫得到答案了后才有改变，是伫互人尊重、互人理解，因的心才慢慢落软。所以当一个人会当伫咱的中间，伊会当足安心讲出伊的想法，提出伊的疑问，而且毋免担心互人否定，伊就离福音哪来哪近啊！阿免。所以咱甲边仔的人鼓励讲。陪伴人免着急，圣神引带免操心。来，请陪伴人免着急，圣神引带免操心。所以咱毋通惊吓，因为咱愿意用咱真实的态度来陪伴新朋友。咱的火嘛袂火起，因为咱有连结伫根基，而且即个传福音的力量本来就毋是咱的力量，本来就毋是咱有偌尔厉害，咱有偌尔有知识。这个力量是对来的，无毋对是上帝的力量。当咱知影咱所信的是治罪，咱真正经历上帝的同在甲能力，咱就袂因为短时间内无看到结果，就想要来放弃。因为咱相信上帝会保守伊所开始的工。毋过当人伫上软弱的时，真正会通倚靠上帝吗？真正会当伫困难中火无火气吗？最近我看见一个人，伊安怎伫上软弱的时，犹原来倚靠上帝。所以我想要邀请这位贵宾来见证。伊伫咱教会聚会足久的啊，毋过这却是伊第一摆，用见证者的身份来上台。所以要邀请，咱有邀到，好，我要邀请朱牧师来分享，来人甲拍扑啊一个。还是请问平安。对3月7日开始到即马，经历五礼拜的时间，我想到，这5礼拜对我来讲是一生到目前是一个上界通听的一个时刻。总是伫这个5礼拜，嘛是咱教会这个灵气在整修的一个过程，所以经过5礼拜的即马，我才会当来看到真正实际，咱即个目前的情形是安怎。当然有透过同工翕相互我看，
我甲讲，对一个角度我看无到，你爱搁甲补一个相片互我看，来了解咱遮个设计即个定位伫倒落毋茫会当遮个物件，咱无妨害别人，咱嘛会当互咱家己方便。这是过去5礼拜一直咧做个工课，所以今仔日会当就是大家甲咱大家做伙来分享。我想这嘛是上帝爱我来用家己亲自的经历，甲咱大家来分享，来讲我这过去这5礼拜，迄个上界疼的过程是啥物？3月13我本来就甲潘牧师爱等于回诊，然后想讲后壁即个龙骨亲像有一点会疼，所以迄日就加挂一个骨科来看。医生就甲我照电工，就发现讲我的椎间盘的突出甲骨刺已经是足厉害，特别我即个椎间盘的突出已经对着神经对甲足严重的，又甲我问讲你过去拢袂疼吗？我讲嘿无咧，过去拢袂疼咧。哇！迄个时阵开始就感觉行路有一点无法度自在。3月17就伫咱的晨祷的时阵咧结束在当讲就讲牧师，咱大家为着你来祈祷，所以3月17迄天伫早天的祈祷会，兄弟姊妹就为着牧师来祈祷。其实我16迄天我搁去运动，我感觉可能我来运动是毋是会当互我的整骨更较好势。18我搁去拍羽毛球，有厉害无？关键就是18啦。所以无论安怎会当互我感受到的，就是期待透过安尼来帮助家己。毋过到伫3月20的时阵，我就无法度徛起来，必须要完全倒伫眠床，爱朝迄个角度。迄个角度到底对毋对？大概爱15分钟到半点钟才会知影。安怎讲？若是15分钟到半点钟，迄个麻酸疼无安尼就讲即个姿势还佫会当保持。总是会当保持偌久，咱嘛是爱振动对无？所以伫即款的痛疼的过程内面来遮过日子。3月23我就去病院，感觉安尼袂使。因为医生讲你需要做核磁共振，较会当真清楚你到底你的情形是安怎。所以我伫3月23的时阵有去做核磁共振，心脏超音波。医生讲你即马无法度做紧急的，是讲积极的一个动作，因为你有血管会食药即个叫做啥物？抗凝血剂所以迄个一般爱5天到7天以上较停止较会当所以我25就退院转来，医生互我食类固醇的药就是较重的药希望我会当消炎止疼总是迄个过程基本都无总是迄个时阵心内拢想讲，我若开刀可能爱用足久的时间爱恢复，安尼对我来讲生活甲服侍这毋是我所期待，所以一直期待讲是无爱开刀为主，佫有较重要的，心内无讲出来，就是我听微创拢爱20-30万以上即个经费这毋敢甲厝里人讲，总是心内讲哇，即个经费对我来讲嘛是真大的一个数字。毋过我感谢上帝，就是伫这疼的过程内面，上帝拢互我有一个喜乐的心。其像我内面知影，毋是我家己定着，嘛毋是医生讲了算，是我的大老板天父讲了较准算。所以我每一工拢用笑容伫面床顶，我若会使，我就会唱歌，甚至叫阿伦、安娜也是潘牧师家己带举互我。我伫遐家己唱歌，伫遐家己学了上帝总是因若做伙出去服侍的时阵，伊伫即个过程有足侪服侍有当时会靠赖上帝。老目师讲主阮全家出去，我无去呢，安尼敢对？
即个面对着即款的情景目屎是绝对无互厝里人看到的。所以伫即个过程包括潘牧师带团队去咱台北的中山教会服侍，伊阁有是牧团会会长，阁有办牧师节的活动开会等等，几啊场的个别式对无？哇！伫我来用讲26年毋捌遐密集的我讲上帝，你甲我开玩笑，即个时阵上我报应的时阵，确实我袂当做，只有看潘牧师两个团队安尼冲来走去，潘牧师的体力我嘛知影，已经实在是无法度负荷到临界点我足清楚。阁有家庭礼拜临终的关怀，一直刷来。我对主讲主你怜悯，你特别因若出去，我会用手机甲因看跟踪因的时间安怎？有一摆个别式8点对无？7点阁有咱姊妹过往，阁爱走去厝里。我是讲安尼敢会赴？哇！感谢主，7点59分，潘牧师坐到二滨，行入去，8点0几分开始，开始个别式。这就是伫即个过程内面，我一直用祈祷来拓调厝里整个的服侍甲家庭的生活。3月31有一位医师嘛是我的朋友当然毋是咱教会伊有甲我介绍讲你会当去拍即个神经阻断剂会当帮助你我去到诊所了伫关渡，伊讲哇牧师你有食抗凝血剂就袂当住哇又阁是调呀对无？安尼要安怎？我就讲主安尼我对今仔日我就帮食抗凝血剂咯。伊阁加重消炎的佫较济。毋过伊的副作用是啥？就是加工了，我开始吐。吐对我来讲，迄个时阵是足艰苦的代志。加强我佫较哪疼所以这是整个的一个过程。所以我虽然是安尼，毋是我常常唱，吟诗，甲过去的诗歌。因为我在所信的救主，那深深我可为第一保守，用老目屎经历这过去，用学了讲主就是你啦，无我可以当靠什么啦？就是安尼，用安尼来经历这一切所以后来，甲厝里人祈祷了后，阮就决定讲若安尼。可能阮需要用开刀来面对，来甲即个代志来有一个完整的结果所以4月初6会再去因为咱的何医师伫祥和，就讲牧师，安尼你会当先去做一个即个神经止断止断剂，会当互你暂时较减轻毋过要做即个伫尾水的所在，爱变过来对无？干那迄个变过来，迄个对我来讲是偌尼个艰苦我头无看到写，后来讲有一支写加出来落去啦。囡仔阿伦因看到甲翕起来，讲无偌长安尼尔啦我问医生讲，即支写大概会当止疼偌久？伊讲2天到4天。我的经验是6点钟啦。6点钟了，医院继续听。总是因为有即个6点钟，所以阮迄个下晡就会当较袂遐疼，去到伫淡水的马偕病院，对急诊然后就随时入去到伫即个病房所以我就受安排是4月初7，嘛因为我迄个抗凝血剂的药拄好1礼拜前开始无食。所以4月初5要开刀，讲要开刀，4月初7就会当开刀，所以安尼就进入到伫迄个要开刀麻醉下麻醉了后医生护士紧走出去找阿伦安娜讲，恁爸爸亲像迄个疼无因为伊麻醉了无去因为伊规身躯拢一直颤抖需要佮伊加注一支，爱开1000几箍
即个止痛佫较强的安尼，吼啊，所以迄个指数痛痛的指数医生甲我讲啦，讲若是咱有怀孕生囝，迄个痛吼是10分啦。所以医生，你若这痛，伊拢会问你讲，你感觉你家己几分对无？我拢甲讲，我差不多8分到9分，吼手术了，医生甲我讲，其实你毋是8分到9分，你差不多要到11分啦。我讲感谢主，因为耶稣12分会痛，吼，我减耶稣一点点啊，好感谢主，所以迄摆会开刀就是甲即个对着神经的所在骨刺甲椎间盘甲用掉，吼佫做一个融合的手术，融合的手术就是钉钉我有钉4支钉吼然后因甲骨慢慢会合作伙，即个大概爱3个月到6个月才会完全融合吼，迄个时间大概有7点钟我就对病房出来去吼，所以感谢主这就是医生开刀了后摕出来，互潘牧师看的。我的骨刺甲即个椎间盘，看无啥清楚对无吼？看较近的，你就知影偌济安尼哈。有看到无？有啊，足济吼。我家己嘛行一条，为什么是遐济吼？总是无论安我就是有钉这是模拟的迄落吼。我有钉4支钉伫我的龙骨的所在。会当来支撑所以感谢主，因为手术了后，我一个徛起来，那就讲爸爸你长高了，因为椎间盘本来拢爱1.3、1.4、1.5我底甲剩0.37啦，敢若迄10咯，45迄10咯，所以伊即马甲紧起来嘛吼，就加1公分外嘛吼，所以我长高，佮减肥3公斤，吼。所以感谢主伫即个过程真正是看见上帝恩典吼。然后4月7日拜5，我拜2开刀到拜5，我讲医生我会当出院无？伊讲你家己决定啦吼，嘿，你要住到拜1嘛会使，你家己决定。我讲安尼会当，我若要出院的条件是啥？伊讲你只要双骹伫眠床顶吼出力甲你的即个。屁股会当用好悬，挺起来，安尼你就会当出院安尼。伊讲一般是无法度啦，无遐紧啦吼。拜2嘛，拜5我就甲伊挺起来。伊讲安尼你会当出院，所以我拜5就出院，感谢主。我讲我无爱住喺病院遐久吼，佫到拜1吼，对我来讲，对家庭来讲，因拜6礼拜拢爱服侍。所以这是感谢主，真正是看见上帝的恩典吼。所以有真侪感恩，因为伫10多年来，我拢无痛听过，真特别吼。佮我嘛无讲紧探听对一个医生较好无呢？就是讲我的时间会使，我就去看感动对一个医生，哇！原来我找这个医生就是马街在开脊椎的主任，伊的团队的主任。佮我停抗凝血剂7天，这是我嘛本来无要开刀，所以佮无想到我会停止安尼，佮恢复真紧，佮有厝里人的关心吼，论安那因真正是无论到底拢在甲咱讲爸爸，是服侍转来第一个就是在找爸爸，即马安怎？足感动吼！我伫病院连医生护士拢感觉阮即个人是安那遐在听三听甲安尼吼，佫有一个真特别的，就是我去迄天去做超音波的了，心脏超音波了，敢若阿伦一个人陪伴我，伊无法度甲即个病床塞转去，护士讲你最少爱等半点钟到1点钟，因为足侪人在运送的人拢袂赴，所以你爱伫外口等半点钟。上帝就差派3个天使去，迄3个天使就是咱3位的长老。伊去看我，去病房看无我，所以因就讲，知影讲我是伫去在照迄个超音波，因落去，拄好。我伫遐停无1分钟，因就到。因3个就甲阿伦斗3工，就甲我塞转去即个病房吼。因为我转去病房，迄个疼艰苦较有法度。调整无伫迄台遐吼，嘛无真方便吼，所以
感谢主，上帝就是安尼值得咱信靠的因为我知影我所信的是治水，我嘛知影深信伊会保守我所交托伊会直到伫迄一日，这就是咱的信仰。所以我要用安尼来回应讲，上帝多谢你，多谢你，互阮真正有你通靠。所以牧师常常讲的，毋免惊，上帝是咱阿爹，对无？咱做伙来讲好无？来，毋免惊，上帝是咱阿爹，是。这就是我过去这5礼拜来、6礼拜来，伫上届听的时刻内面，上帝互我用信仰，无论伫公共的面前，还是伫家己私底下，我真正活出这个信仰的价值来，就是完全靠伊用学乐。安娜甲我讲，爸爸，你即站上届讲这的重复的话2句话，就是感谢主。加哈利路亚！我讲感谢主，这就是我的信仰，互我的囝儿因嘛会当去经历，伫上届听的时阵，上帝的确陪伴咱，多谢咱大家。未结束哦，未哦，未结束哦。OK， 好 ，OK。咱搁一摆将咱普写归互上帝，哈利路亚！感谢主啊！所以，主牧师的见证，互咱真清楚通看见，这就是福音的能力。阿门吗？阿门，阿门。因为牧师伊亲自经历这个福音的力量，而且伊相信上帝的信息一直到永远。伊才会当伫上听的时阵，坚持来倚靠上帝，点到出上水的见证。所以今仔日上帝嘛要邀请咱伫伊的内面活出安尼无惊吓的心。而且，互咱内面的火无搁火去。伫每一摆的启发中，咱能让经历到上帝的能力甲神者。咱嘛无需要倚靠家己的气力，咱嘛无需要等甲咱拢已经准备交战啊。因为上帝已经甲温数甲见证放伫咱的心内。所以，当咱知影咱所信的是治水，嘛相信上帝会当保守伊所交托咱的，咱就会当安心向前，用疼心来陪伴人，和上帝亲自伫人的生命中做工。所以咱做伙继续邀请新朋友，咱继续陪伴新朋友，互咱会当活出无惊吓、火佮无火气的生命，互即个福音的大能力透过咱来显明出来，来带领更较侪人一步一步来认识主。阿门吗？阿门，阿门。这时阵，咱邀请现姊妹起立，咱做伙来回应。
咱非常少用圣诗咧做咱的回应诗，但是团队这礼拜感动就是，这首诗歌真正会当成做咱生命中，互咱有快乐的诗歌，阿妹吗？阿妹吗？我周牧师伊在咧分享的时阵，伊有唱这首诗歌，我两个人无讨论过，早伫伊已经写出见证的歌之前，我就已经先选好这条歌要来做见证的，要来做回应的诗。所以感谢主，互阮同感一灵，赶快伫圣神内面，会让有安尼选择，会让有安尼好的敬拜。所以嘛邀请大家人，咱要用这首诗歌，互伊会当成做咱生命中的诗歌，伫咱伫上困难的时阵来帮助咱。阿门吗？阿门。咱最后来唱。上帝听他来回呀大，欢喜喜乐无外，因我比你就快乐，我那你滚我，做位来敬拜，因为我在所信的救主，那真心我可为你保守，为保守所交托伊的，为保守你高义的，大声来吟。因为我在所信的救主，那真心我可为你保守，为保守所交托伊的，为保守你高义我加做咱的快乐，因为我在所信的救主，那真心我可为你保守，为保守所交托伊的，为保守你高义，为保守，为保守你高义，为保守你高义。咱就来头声归互主，哈利路亚。主上帝，阮相信，阮传福音的时，这是你所开始的工，所以你嘛会保守你的工，直到迄日。求主上帝，阮每一个人有无惊吓的心，互阮咧传福音的时阵，阮拄着细细的困难，但是阮知影，当阮倚靠主，阮会当继续坚持落去。互阮传福音的热情的火嘛无花去，伫每一摆的敬拜中，每一摆听上帝的话语中，阮的心会当重新去有点到，这热情的火，传福音的火会当去有点到。一直到主搁再来迄个日子，我的祈祷感谢奉主耶稣的名求，阿门，阿门。系姊妹请坐。这时，咱要来奉献。奉献是回应上帝听以及信心的行动，请咱用感恩的心、敬虔的态度来奉献。开始奉献。是阮做钱，欠你领受我命转换，信心感动，给你归来，我打主信心走完，甘心努力，一心一意，你在手。
请坐，请起立。请坐，这是曙光分享，请阿伦团队来分享。好，感谢主。好，咱来甲咱边仔的人讲，你的面容充满阳光，来，你的面容充满阳光。阿门啊！真做欢喜，去看到兄弟姊妹，咱搁一摆组织伫遮，做伙来敬拜，咱做伙来关心咱即礼拜的曙光。好，咱做伙来念即礼拜经文。来，红色的这段第一段吼，好，来请。上帝是我的盾牌，伊拯救心正直的人。诗篇第7篇第10节，来，搁一摆来请。上帝是我的盾牌。好。好，昨是咱永伟牧区的出游，有33位来参加，嘛有新朋友6位，感谢主，互因会当透过这个活动接触新朋友，互咱的新朋友真正感受到，哦，咱员工真正是非常的温暖，阿门。今仔日潘牧师去到艋舺教会来讲道服侍，佮有主持临时的和会，咱嘛继续为潘牧师来祈祷。好，4月25号拜六上午10点，伫新店的这个饭店有一个新北市城市祈祷餐会。这是咱有几间教会组织伫遐，会做伙祈祷，为着咱的城市来祈祷。市长嘛有可能会来参加，所以咱的教会任领2桌，一桌10个人，2桌就是20位。报名费是咱自费500块，所以咱若要来参加，要做伙为着城市来祈祷的人，咱就慧华干事来报名。好，陈家佑弟兄甲何怡慧姐妹订婚是伫哦，呜呼，是伫下礼拜天后礼拜日下晡2点，伫咱的副堂来举行。大家人拢会当来参加，哦，真热闹，真好。好，这是咱的启发幸福小组的第2礼拜的相片。感谢主，咱有真侪新朋友，还有咱的副长同工嘛，拢非常有创意。真正互咱的新朋友拢感觉比厝内比家己的厝更较温暖。好，伫5月8号拜5下晡2点到3点，伫永和国中有即个考生祷告会，所以咱想要来希望有更较侪同工会当来为这学生来祈祷、来祝福，所以这嘛是一个足特别的机会，会当去到学校内面，所以咱邀请兄弟做伙，为着这件代志来来祈祷，嘛会当，若你心有愿意的，有时间呢会当拨出来服侍这学生来替因祝福，会当来会员干事来报名。伫今仔日下晡甲明仔载，阿伦团队就是我甲安娜团队。阮会去到大溪参加，这青年牧者的一个共事营，内面有复兴堂，佮有新店行道会，一寡青年的牧者，阮伫遐有一个简单的活动，2天的活动。互咱的冷气目前到即马，
奉献是359万，咱继续为着咱的软体硬体拢来祈祷，嘛来奉献，互咱足紧就会当有全频式冷暖气机来冷气来吹。后礼拜二甲拜四，潘牧师甲永伟长老要到中华基督教病院来开会，这是咱总会召开第71届的年会。所以咱嘛为着咱的总会因的讨论足侪长老会足重要的代志，咱嘛继续为着总会来祈祷。今仔日下晡1点半，伫副堂有即个统测生甲会考生的即个考生祷告会。阮的T3甲青少年T3甲嘛拢会做伙来参加。好。报名拢已经结束啊，好，所以咱就慢过来报名。因为我有语言的服饰，有语言的服饰 ，OK。好，这是青少年牧区的活动，我有撼动星球。伫后礼拜二暗时8点有一个线上的一个意向传递会，这是各教会牧者甲青年的辅导，因拢会来参加。阮目前应该会有6间教会。做伙来参加伫撼动星球，嘛继续为阮来祈祷。好，玉溪牧区伫母亲节有即个幸福花艺的活动，伫5月5号10点伫4楼的教室内面，所以当来小组长来报名，嘛当邀请更较侪新朋友，互因趁即个机会来到教会。后礼拜日是李董牧区，我是金句王，之小皮球香蕉油，这是李董牧区的圣经比赛。就是透过安尼比赛，非常趣味的游戏活动，会当互囡仔对圣经更较有兴趣，嘛会当真正互上帝话语成做因的根基。所以嘛，为着即个活动来祈祷。好。小组手作步道，这是互同工来参加，所以有请有登记的小组的同工来参加，来准时来参加，是伫5月3号下晡2点到3点半。好，这是咱母亲节的公益的市集，伫5月9号拜六，伫潭前社区活动中心，遐，咱的小组会当揪团做伙来摆摊，以小组做一个单位来摆摊吼。所以咱会当来请，若有兴趣的话，咱会当小组长来讨论看卖。若想要报名，就来请来找咱的会员干事。好，主来杨如素凤姐妹蒙住温调，伊的个别式是伫4月27号上午8点要来举行个别礼拜，所以请咱继续为着因的家族来祈祷。好，这个时阵咱敢有新朋友还是足久无来的人伫咱的中间。好，无论安怎，咱嘛是甲边仔的人讲，我欢迎你来到英共教会。咱用这首诗歌做伙来请安，在人起立。主，咱请周国师来祝祷。但愿丰盛的上帝，伊大的能力、医治甲祝福，拢伫咱每一个的生活中来显明。也愿圣神引带咱，互咱更较入捌伊，更较会当分享即个福音的福气，伫
被咱的亲情朋友四周围，也互咱的教会启发的活动，更较看见人归往伫上帝荣耀归予伊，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阿门，阿门，上帝的喜乐甲能力拢充满伫咱每一个人心中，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平安。礼拜暂时到这，请坐。嘿，我去。你上楼还是你上？